作为视频创作者，我们在拍视频时很容易重视频而轻音频。作为观众，我们在观看影片时，除了观看画面以外，一定会非常重视音频体验，因为观看影视时，音乐和我们的情绪渲染息息相关。现在很多电视呢都说自己是家庭影院，但是音效方面呢是真的不行，包括投影仪也一样，画面再精美，音效也是一般。这更多的是物理条件的限制，毕竟现在电视呢追求越来越轻薄，投影仪追求小巧轻便，所以想要打造真正的家庭影院，再怎么也离不开外接音响的辅助。在这方面 ，Sonos 一直是其中的佼佼者。它不仅有着感人的音质，颜值还非常的高，为家中增加了一丝格调。最近科也拥有了 Sonos 家的最新产品，那便是 Sonos Arc。其实相比于普通的音箱 ，Arc 能够带来的不仅是音质的升级，还有更为全面丰富的3D 音效。当你用上它之后，才会感叹，哇，这才是真正的家庭影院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聊一聊它的外观。我印象中的 Sonos 一直走的都是极简范儿。而当我收到 Arc 之后呢，我也不由得感叹，不愧是高端音箱，光看外观就很有格调。它使用了一个修长式的设计，搭配上270度的无缝曲线格栅，在兼顾颜值的同时，也注意了音效播放的效果展现。同时在使用时可以选择挂壁安放，也能像我这样摆放在桌面上。我还发现使用它搭配电视，能够提升我客厅的格调，显得非常优雅。当然，我的 Arc 是哑光黑的配色，如果你喜欢亮一点颜色，也同样有哑光白可选。聊完外观，我们进入重点环节——音质。在 Arc 极简小巧的机身中，融入了11个高性能的扬声器单元，分别为8个低音驱动单元、3个高音驱动单元，这可谓是神来之笔。当然，这11个高性能扬声器单元并非只是罗列在一起，而是有着一定的思考，它们都指向了不同的角度，让声音完美的环绕到房间的四周。同时除了硬件的完美，在软件上 Arc 可以创建5个相控阵列通道，一瞬间让声音从各个方位传入我们的耳中。最别致的是，它有着一个上扬声器，就连我头顶也有着声音的包围。以前所有的立体声都是迎面或者从四周过来，但 Arc 真正做到了全方位海陆空的立体包围，3D 环绕，真正的用音乐包围你。我们在观影时，很多影院呢都会主打杜比全景声，我们往往在这些影厅观影时，会觉得声音更为立体，有着3维的音效显示，声音该从哪个方向来，就从哪个方向出来，更为自然，并且声音由远及近或由近到远，很有层次感。但回到家中，我们只能用左右耳朵去听立体声。但 Arc 所带来的杜比全景声是真正的3D 音效，就像刚刚所说的，11个扬声器单元从不同的角度发声，配合影片的声音从各个角度传到我们的耳朵当中。是你给了我一把伞，撑住倾盆洒落的孤单，所以好想送你一碗河岸洗涤腐蚀心灵的遗憾，给你我所有的温暖，脱下唯一挡风的衣衫，思念划过背脊，打着冷战，眼神仍旧为你而点燃。当然，针对音效 ，Sonos 也大手笔地请来了奥斯卡获奖的音响工程师，专门调音，针对电影当中的人声对白进一步优化，使用语音增强，让对话打破空间，出现在我们的客厅，带来了临场感的效果。就我而言呢，我在有了更好的音质体验以后，我都忍不住去换一个更高清的电视，这样才配得上我的 Arc。在播放音乐时，我们用心感受，我们还会发现人声与乐器的层次感，这才是大师之作。我一直追寻着你轻轻的足迹，被所有的人误解，都要理解你。在调音上 ，Sonos 专属的调音技术可以测量声音在墙壁、家居、房间中的反射情况，更为细致、针对化的调节音响。使用这个功能需要 iOS 设备的麦克风辅助进行调音，一般调音需要3分钟左右。在调节以后，可以确保我们家中在任何位置都能享受到最为出色的听觉效果，细致又极致。在连接方面 ，Arc 支持有线和无线连接，有线连接主要是针对电视，而无线连接呢，则是通过手机进行控制。就我而言，在连接时呢，还是遇到了一些麻烦，因为它虽然支持 HDMI eARC 接口，并且配备了光纤方口的转接头，但遗憾的是我家的电视呢都不支持。另外，它的接口呢确实很少，虽然极简布线方便，但第一次连接时呢，如果没有合适的接口，还是很烧脑的。这主要是我家的电视呢有点老了，现在大部分的新电视都会标配 HDMI eARC 接口。如果你看了本期视频，准备入手 Arc，那你可一定先看一下自家的电视接口。
而我觉得最为方便的是 Sonos 的 App 连接，以往想用手机连接音箱、播放设备，需要通过蓝牙连接，容易被突如其来的电话打扰。而这种情况呢，音箱就是个单纯的播放设备，而 Arc 在安装的第一时刻便连上了家中的 WiFi， 把主流的音乐播放软件集成到了自家的 App 当中。我们只需要简单的授权，就能把不同的音乐版权内容归属到一起，不仅不需要频繁的切换 App， 还更为方便，并且不会打扰到手机本身的使用，让 Arc 更具拓展性。像主流的网易音乐、QQ 音乐、听书软件都能直接授权使用，感觉Sonos 的本土化做的还是不错的。除此以外，我们也能在 App 中设置闹钟，清晨听着舒缓又感人的音质，开启一天的生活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功能后期拓展性还是很强的，比如说增加夜晚睡眠模式，让音乐伴我们入睡。好在 Sonos 的设备同样支持 OTA 升级，期待更多的玩法。总结一下 ，Sonos Arc 作为家庭影院的标配，它非常值得入手，在家就能让我们获得3D 环绕的全方位听觉体验。虽然它的价格有些昂贵，但想一想，在拥有家庭影院之后，我们还可以连接手机当做一个超棒的音响。再综合一下，发现也没有那么贵了，并且现在 Sonos 旗舰店一售价6999元，就能把原价7980元的它带回家，还是蛮值的。最后感谢一下新浪注册的评测机会，让我在家感受了一把杜比全景声。